来自迪拜现年32岁的法蒂玛·伊斯梅尔，还是个小女孩的时候就立志有朝一日成为一名医生。我一直对人的脑部以及它是如何运作的感到着迷，我还喜欢与孩子们一起工作。在整个中东地区，特别是我的祖国，有大量患有发育障碍的儿童得不到很好的治疗。因此，伊斯梅尔在祖国完成医学院的学业后，又申请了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巴尔的摩校区的住院医生培训项目，成为了该校医学院的交流学生。法蒂玛是一群经过精心挑选的赴美继续深造医学的国际生中的一位，他的同学们向他讲述了他们申请数十个医学项目的艰辛历程。竞争非常激烈，作为一名申请美国医学院的国际学生，显然你被录取的机会要比美国本地的学生小，因为美国医学院的优先招生对象是美国学生。不过即使如此，获得录取也不是不可能，你需要做的就是早做计划。All what you need to do is basically what I think is early planning. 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医学院招生主管保罗怀特说，对申请美国医学院的国际生来说，早做计划是获得录取的关键。即使美国院校认可国际生在本国的学历，但绝大多数的医学项目仍然要求申请者在被考虑进入医学院就读前拥有在美国学习的经历。我们希望申请者在美国院校至少有一年的休课经历，任何专业领域都可以，这样我们就能了解他们有能力攻读什么样的课程，以及他们在那些课程的学习中能有何表现。如果他们在美国学习的那段时间里表现优秀，并且在医学院的入学测试中也表现出色，那毫无疑问，这样的申请人就有被录取的资格。来自印度的卡鲁姆·阿罗拉是专攻眼科的医学生，今年是第4年。他能获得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医学院的录取，是因为他在该校完成了本科阶段的学习，以及在他的专业领域2年的临床研究项目。我简直无法用言语表达我在那个2年的研究项目中遇到的导师有多棒。他们也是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而且他们两人在我申请医学院时都支持我，引导我申请那些与眼科相关的专业。现在在我申请住院医生职位时，他们也都给予了支持。霍普金斯大学医学院的行政管理人员建议国际学生在本国医学院完成学业后，可申请该校的住院医生项目，或者来到该校重新攻读本科。不过即使是资质最好的申请人，要想在美国成为一名医生，也必须要走一条竞争激烈、成本昂贵的求学之路。美国之音蓝奇华盛顿报道。